时呢，底盘采用的是180的单层直通车架，轮胎呢是700的液体黄金轮胎，行业同级唯一的标配，拥有 K6、K8、K10等等多种悬架系统板簧配置，可以满足不同的承载需求。上装配置有厢货、舱山、篮板，还有冷藏车等等，意味着这款新能源轻卡呀，可以覆盖城市货运、商超配送、冷链运输等等的多种应用场景，满足城市物流运输的多种需求。在舒适性方面呢，智云 S300呀，同样的很给力，致力于打造行业最时尚、最舒适的轻卡。2020的宽体驾驶室，再加上这个气囊座椅呀，还有充液的悬置，车内空间非常宽敞，乘坐起来也非常的舒适。而且车内人性化的设计满满。自动恒温空调、倒车影像、多媒体大屏、电加热的后视镜、电子驻车、电子转向助力、前雾灯，还有弯道辅助照明等等，以及多功能方向盘，而且还要带有定速巡航。7寸液晶屏加上10寸的多媒体大屏等等，应有尽有。